本期摘要：一、没有空调，法国人活得不如中国猪。二、流亡富豪郭文贵涉诈骗，在美国遭判30年，没收8.9亿。三、川普失败了，最高法院可统计选举日后的邮寄选票。四、压哨绝杀，巴西2-1逆转日本进世界杯16强。五、足协要做的不是批评给日本队喝彩，而是踢进世界杯。六、德国首次输掉世界杯点球大战，连续3届止步32强。七、中国尊遭撞后，龙脉受损解读引发热议。八、我在没有空调的巴黎感受世纪热浪。九、和莫兹封3个月，美前副国务卿报中国成赢家。10、泰勒斯威夫特婚礼庆典曝光，或逾1000名宾客赴纽约出席。11、韩国无缘世足赛32强，球迷暴怒，送他去朝鲜。12、董广平怕死也没有用，往前走，还有生的机会。13、30多岁还被抓去戒网瘾，魔鬼机构更猖獗了。14、高校老师发表为何导师喜欢取自己的博士论文。没有空调，法国人活得不如中国猪。巴黎殡仪馆都爆满到要排队了，咱们国内竟然有人忙着比谁活得更像一只吹空调的中国猪。最近欧洲开启地狱高温模式，法国单日死亡人数直接翻了4倍，结果这新闻传到国内画风突变，自媒体和大 V 们集体高潮，高喊欧洲人的命是中国空调给的，甚至还有人发文感慨在法国活得不如中国猪，毕竟咱这猪圈多安了空调。评论区更是一片赢妈了的欢呼声，冷嘲热讽让人家去学后羿射日，或者干脆别买中国货。说白了，欧洲以前不装空调是因为人家温带气候夏天凉快，加上老建筑申请安装难，电费贵，还有环保政策，这跟贫富优越感真没半毛钱关系。这种病态的幸灾乐祸，除了让做外贸的老板们集体脑梗，真是一点好处都没有。把正常的商品贸易硬生生带节奏成救世主降临，这种扭曲的集体自尊，掩盖的是极端的傲慢与无知。有这闲工夫嘲讽人家发达国家的人用不起空调，不如回头看看咱们农村那些1个月只有110块养老金的老人家，在大暑天里到底舍不舍得按下那个空调开关。这种为了赢而丢掉基本同情心的狂欢，真的能让咱们更有面子吗？流亡富豪郭文贵涉诈骗，在美国遭判30年，没收8.9亿。昔日挥金如土的大金主，如今喜提30年豪华牢饭套餐，郭文贵在纽约法庭迎来了他的大结局。这位曾在中国靠房地产起家的富豪，逃到美国后摇身一变成了所谓的民主斗士，专门收割那些渴望变革的粉丝。检方证据显示，他在5年内狂卷10亿美金，把钱都花在了5万平的大豪宅、100万兰博基尼和1000万游艇上，这哪是搞政治啊，分明是把反共当成了致富经。法官当庭拆穿了他的真面目，面对无数被骗光毕生积蓄的受害者，他竟然还毫无悔意。如今，那个爱穿高级西装的郭老板不见了，只剩下一个穿棕色囚服的落魄老头。这场跨国诈骗大戏终于杀青，也让全世界看清楚，正义虽然会迟到，但美利坚的法律铁拳从不缺席。看来这集流亡记终究还是变成了铁窗泪。郭老板这波操作真是凭实力拉高了牢房的平均资产水平，只可惜他那几千万的游艇，现在连个浴缸都装不下。川普失败了，最高法院可统计选举日后的邮寄选票。美国最高法院这次真的让选举日变选举月了，5-4的惊人反转，大法官们裁定，只要邮戳是选举日当天的，迟到的邮件选票照样得算数。这意味着你想在投票当晚守着电视看结果，门儿都没有。最离谱的德属加州，6月初的选举票点到7月还没点完，这效率真是让第三世界都直呼内行。人家哥伦比亚一天能点2000万张，加州点1000万张得花1个月，难怪被吐槽连南美国家都不如。川普这下彻底坐不住了，在社交媒体上直接开火，疯狂安利拯救美国法案。他列出3大硬指标，必须出示照片证件，必须证明公民身份，禁止绝大部分邮寄选票。老川放话了，谁反对这些，谁就是想作弊，还顺带把自家的几个参议员也给对了一遍。现在这场关于迟到选票的博弈，已经让美国政坛乱成一锅粥，大家都在担心，这种龟速计票会不会给舞弊留下后门。看来今年的大选不仅要看选票，还得看邮递员的马力够不够大啊。压哨绝杀，巴西2-1逆转日本进世界杯16强。亚洲一哥日本队差点就把足球王国巴西给掀翻了，可惜啊，足球场上最残忍的不是惨败，而是那该死的压哨绝杀。这场世界杯16强生死战，那是真低刺激。开场不到30分钟，日本队的佐野海舟直接上演了一出中线断球，
千里走单骑的动作大片，身价4000万欧元的他一脚冷箭直接洞穿阿里松的大门，那一刻，全日本估计都以为要创造历史了。巴西队虽然贵为夺冠热门，但这上半场踢得像是在休斯顿梦游。好在下半场卡塞米罗大叔挺身而出，一个泰山压顶头球破门，帮巴西续了命。眼看着比赛就要进加时了，日本队居然在第95分钟掉链子，田中碧关键失误送礼，马丁内利笑纳大礼，一脚推射直接把日本队的8强梦踢成了泡影。最后还得心疼日本队3秒钟，他们世界杯淘汰赛胜率依然停留在尴尬的0，这突破瓶颈的路看来比及早高峰还难啊。足协要做的不是批评给日本队喝彩，而是踢进世界杯。太监笑话现实版来了，自家国足进不去世界杯，竟然还不让球迷给踢得好的邻居鼓个掌。最近上海一群球迷在酒吧穿日本队球衣助威，结果上海足协坐不住了，连夜发了一则文明观赛倡议书。这倡议书内容那是相当有高度，核心思想就一句话：看球别忘了你是中国人，得厚植家国情怀。这就好比你家孩子考0分，你还不准你邻居夸隔壁班的第1名。文章犀利指出，这足协管天管地，就是管不好自家球员的那双臭脚。人家球迷只是想找个亚洲强队寄托一下无处安放的激情，毕竟自家的队伍连门票都没摸着。更扎心的是韩国媒体的嘲讽，一个连入场券都没有的地方，哪来的脸嘲讽打进世界杯的球队？足协与其在那儿教大家怎么当个合格中国人，不如先反省一下，为啥总让国人只能对着别人的球衣欢呼？这种又菜又爱管的行为，真是把那点所剩无几的遮羞布都给扯烂了，纯属是格局小了，自尊心碎了一地。德国首次输掉世界杯点球大战，连续3届止步32强。德国战车这次直接在世界杯变成了报废3轮车。谁敢信啊？曾经点球大战的绝对王者德国队，居然在美加墨世界杯16分之1决赛输给了巴拉圭，连续3届止步32强。这已经不是爆冷了，这是直接掉进冰窟窿里出不来了。全场比赛最离谱的镜头出现在第42分钟，巴拉圭那个身高只有1.73米的恩西索，在德国高大威猛的防线里，竟然像在自家后花园一样，无人盯防顶进一个反弹头球。德国队的后卫们当时是在看风景，还是在现场研究香肠配方啊？虽然维尔茨助攻哈弗茨头球扳平，让哈弗茨成了季穆勒之后最猛的新星，但这点好运气似乎全在常规时间用光了。加时塞里塔的进球被吹，成了压死骆驼的最后一根稻草。到了点球大战，曾经的点球之神德国队彻底崩盘，哈弗茨、沃尔特马德接连被扑，最后塔更是直接把球踢向了外太空。诺伊尔即便神勇扑出一个点球，也带不动这帮快乐足球的接班人。曾经横扫世界的德意志战车，现在成了32强专业户，这剧本连编剧都不敢这么写。以前看德国队是看意志，现在看德国队是在看冷笑话，这种巨大的反差真让人怀疑，那台严谨的德国机器是不是内存坏了，还没修好就直接死机了。中国尊遭撞后，龙脉受损解读引发热议。北京最高楼中国尊被小飞机抢稳了，官方憋了快24小时才敢吱声，结果不光是全国小飞机集体蹲大牢，连京城的龙脉都被传撞骨折了。这栋528米的大楼本来是 CBD 的财气担当，结果这波飞煞入局，直接把输送给紫禁城的财运管道给撞漏了。更绝的是，撞完之后附近还烧起了大火，风水上这叫火煞引动，大祸临头的 buff 简直叠满了。专家分析，这可不是一般的交通事故，这是老天爷在给某些人断粮呢。由于辅龙受损，紫禁城里的那位真龙以后恐怕要孤立无援，财气直接开启地狱模式。本来想靠钢筋水泥锁住国运，结果飞机这一撞，不仅新事业难搞，连老本怕是都要赔光。看来在北京飞得太高不一定能成仙，还可能直接把自家龙脉给撞断气了。这波官方晋升的操作更是让人觉得此地无银300两，懂的都懂。我在没有空调的巴黎感受世纪热浪，救命啊！现在的巴黎哪里是浪漫之都，分明是大型室外烤肉现场。法国正在经历1947年以来最离谱的热浪，白天40度打底，晚上35度也别想睡。最绝的是，这些老外平时讲究自然风，家里大多没空调。现在好了，风扇吹出来的全是热辣滚烫的电吹风特效，床铺热得像刚烙好的铁板烧，凌晨2点不起来吃半个冰西瓜，感觉人都快自燃了。现在的巴黎人为了降温已经彻底疯了，移动空调早已售罄，抢购现场堪比春运。更离谱的是，只要有水的地方就有法国人，哪怕喷泉旁边写着禁止游泳，大伙也全当没看见，集体在里面煮饺子。
不光是巴黎，整个欧洲都成了热穹顶下的高压锅。这种高压系统像锅盖一样把暖空气锁死，北极的冷空气想救场都进不来。这波热浪不仅烤干了浪漫，还把社会系统冲击得不轻。法国核电站因为河水太烫无法冷却，被迫停运，铁轨热到变形，火车开出了蜗牛速度，甚至全法已经有约1000人因为高温不幸丧命。以前欧洲夏天是避暑胜地，现在是生存大挑战。别再抱怨西装革履不够优雅了，这种天气能活着从写字楼走到地铁站，那就是妥妥的勇士。全球变暖正把温带天堂变成大型桑拿房，这场世纪高热恐怕只是个残酷的开始。荷默兹封3个月，美前富国务卿报中国成赢家。荷默兹海峡锁死110天，全亚洲都在为了那口油卑微吃土，只有北京哥那儿偷偷笑出了声。前美副国务卿坎贝尔直接扎心了。不得不说，在这场席卷亚洲的能源风暴里，中国成了那个收割全场的显眼包。当日本把相当于国防预算的1半都拿去贴补油费，印度农民看着化肥价格想哭，菲律宾甚至因为缺能闹到罢工时，中国却靠着之前疯狂囤积的储备粮和新能源优势，稳坐钓鱼台，顺便还躲过了通胀的毒打。这波是典型的邻居失火，他家卖灭火器。更绝的是，原本想跑路去东南亚的外资企业，一看那边没电没油，居然又动了回中国的心思。北京这会儿还不忘给自己立稳定可靠的人设，趁机大推特推电动车和太阳能板。但这赢家称号的背后，分明是仗着全球乱局来填肥自家的腰包。这操作确实很符合某种危机收割者的气质。泰勒斯威夫特婚礼庆典曝光，或逾1000名宾客赴纽约出席。梅梅要结婚了，而且地点就在纽约那个大名鼎鼎的麦迪逊广场花园。这哪是办婚礼啊，这简直是要办全美春晚吧。根据各路媒体爆料，7月3号那天，泰勒、斯威夫特和特拉维斯、凯尔西可能要在这儿正式交换誓言。1000多名宾客，还得签保密协议，这保密级别估计比某些国家机密还高。为了这场被外界称为美国版王室婚礼的大秀，曼哈顿部分街道在国庆假期前夕都要获准封锁，甚至堪萨斯城酋长队的队员们都已经在周边把酒店订满了。听说梅梅的团队还专门跑去宾州那个专门做顶级演唱会舞美的园区定制舞台，看来现场不唱几首 Love Story 都对不起这排场。虽说斯威夫特粉丝们平时最爱扒细节，但这次也纷纷表示，姐，你要是真结，我们就假装不知道。至于到底是秘密领证还是公开蹦迪，全世界的狗仔队都已经把长焦镜头架好了，就等着看这场世纪大戏怎么开演。韩国无缘世足赛32强，球迷暴怒，送他去朝鲜。韩国国足这次是真的把天给聊死了，小组赛还没踢明白就提前打道回府，气得球迷当场裂开，大喊要把总教练洪明甫直接打包送去北边深度进修。原本大家都觉得抽到了上签，稳进32强，结果韩国队反手演了一出最速出局，创下世足赛会内赛最差成绩。这下连总统李在明都坐不住了，直接下场怒批太夸张，甚至要严查到底是哪个大聪明把洪明甫请回来的。最让大家破防的还是总教练那波神级调度，在对阵南非的生死战里，他竟然让当家球星孙兴敏全程坐冷板凳，眼睁睁看着球队0-1输球。球迷们火气直接拉满，放着亚洲一哥不用，你是想等孙兴敏退休了再让他上场吗？说起来，这位洪教练也是梅开二度，2014年带队出局，2024年故技重施，这哪里是带队踢球，简直是带队精准踩雷。现在全韩国都在抓战犯，洪明甫这一跤，怕是让全国球迷都想送他去隔壁磨练磨练了。说真的，把孙兴敏按在板凳上这种操作，连对手估计都得发个锦旗致谢。洪教练这10年如一日的稳定水准，不去写剧本可惜了，满地都是反转啊。董广平怕死也没有用，往前走还有生的机会。一名68岁的老大爷放着安稳日子不过，竟然开着灰色小橡皮艇，单枪匹马要横跨大海，只为逃离那个让他窒息的大笼子。这位硬核大爷董广平最近上演了一场现实版少年董的奇幻漂流。他从山东威海出发，本来心气儿挺高，想直奔日本，结果半路遇上漫天大雾，手机电量还瞬间告急，充电宝也罢工了，只能硬着头皮改到韩国。这位老铁为了自由也是拼了命，之前在泰国、越南被遣返过，甚至还尝试过徒步游向金门，堪称润学界的骨灰级钉子户。他在海上漂了40多个小时，最后被韩国渔民救起。本以为又要重演被遣返的悲剧，结果剧情惊天大反转，加拿大和联合国联手捞人，直接把他接到了多伦多团聚。
大爷直言，在国内活着像在笼子里，怕死没用，往前走才有活路。这波宁可葬身鱼腹，不愿困在围城的狠劲，真是让不少年轻人看呆了。30多岁还被抓去戒网瘾，魔鬼机构更猖獗了。各位打工人注意了，如果你30岁还没对象没高薪，小心你妈在短视频平台给你点个大变活人绑架套餐。最近江苏30岁的吕大哥就经历了人生至暗时刻，5个壮汉破门而入，没收手机，掐脖子，直接强行抬走。原因竟然是亲妈觉得他被裁员后跑外卖是性格叛逆，有抑郁倾向，于是跨省下单了戒网瘾服务。这种打着教育旗号的魔鬼机构，现在业务范围已经从青少年卷到了45岁。只要爹妈掏钱，管你是研究生还是外卖小哥，机构教官敢冒充警察戴上手铐，像抓通缉犯一样把你塞进面包车一路狂飙。更离谱的是，这些机构现在玩的是互联网加精准绑架。大数据算法疯狂收割家长的焦虑，只要你在网上刷过孩子不听话的视频，地狱之门就向你开启。费用更是按年龄看人下菜，30岁的大宝贝1年学费敢要10几万。在这些所谓的学校里，没有网球场，只有小黑屋，不配合摆拍宣传视频就等着挨揍。最荒诞的是，即便吕大哥半路求救惊动了警察，对方只要掏出亲妈签的协议，教官们竟然被登记后就放行了。在那个环境里，只要家长没点头，成年人的尊严和人身自由就像一张废纸。这就是现代版的豫章书院，在监管的灰色地带里，靠着收割亲情和人权野蛮生长。高校老师发表为何导师喜欢取自己的博士论文，导师取博士竟然是为了防止被敲竹杠。这种把潜规则强行拔高到纵向一体化制度安排的荒诞论文，最近把上海对外经贸大学给气得够呛。这篇论文号称运用了微观经济学的不完全契约理论，把师生联姻解释成一种为了提高学术效率、克服生产难题的硬核手段。好家伙，这哪是写论文啊，这简直是在给学术圈的权力寻租写赞歌。作者署名善福，甚至还编造了一个叫《美国经济评议》的2026年刊物，这不仅跨越了时空，还顺带碰瓷了大洋彼岸。虽然学校官方急着撇清关系，说是 AI 生成的恶作剧，但这种论文能引发全网热议，反映的还是当下某些学术圈里那股子师徒如父子、婚姻变生意的畸形风气。相比之下，人家美国的学术环境讲究的是边界感和纯粹的研究，而在这儿，科研还没搞出名堂，倒是先琢磨起怎么通过肉体并购来实现学术增值了。这种用学术名词装点荒唐逻辑的黑色幽默，真是只有在这片土地上才能长出来的奇葩特产。